嗨，各位小朋友，你们准备好要睡觉了吗？准备好了，很好。我们要睡觉的时候就是要准备这样的气息。我们又到了超认真少年的床边故事喽。听说呢，人类在每天睡觉之前，他的记忆力是最好的。于是呢，我们就开设了这个床边故事，然后来跟大家讲一些工业原理。你可以放着自己听，你也可以跟你老婆一起听，或者是你也可以跟你小孩一起听。正所谓从小学工业，长大赚大钱。你的工业就从今天开始喽。可是你今天拿的书会不会黄标？这不会吧？你知道这是欧龙吗？你知道欧龙出书吗？欧龙出书啊！欧龙出书，欧龙真的出书。今天我们床前故事的 EP2， 我们要讲的是杠杆原理。快睡着了。像这个肌肉跟骨骼图，其实呢，人体里面有很多构造，它是跟杠杆也是有关联的。那我们这个从慢慢说起。不管你是木工、铁工、泥作工，或者是你是各种工种，其实你每天你都会运用到杠杆。但是呢，很少人知道，其实杠杆真正的原理还是来自于什么？讲个比喻，扫把。错，你被带掉了。这么快吗？是啊，是啊。你被放掉了。多一个。喷剂。很好，这就是一个很棒的回答。喷剂其实就是利用杠杆的省力工具。那你知道杠杆原理最早它源自于哪里吗？这里。你说脊椎吗？就是人类的大脑里面想出来的，所有的物理的原理呢，结构它都是被人家定义出来的。当时定义出这个人呢，他就是。阿基米德这个人呢，他其实是生于西元前三世纪。你知道西元前三世纪吗？我现在是西元2025年，2025，然后2023而已，差点暴露我身份。而阿基米德这个人呢，他可以称之为是我们工业历史背景里面最早的干话王，因为他当时讲出了一个超屌的干话，就是你给我一个支点，我可以撑起整个地球。哇，真办到啊！但是没有这么长的杠杆，也没有这么大的支点可以让你去做支撑啊。所以杠杆的原理，它其实源自于就是有没有玩过跷跷板？有。跷跷板其实你就可以去想，它是一个杠杆原理。这个跷跷板啊，跟我们用的片剂，跟你每天在用的剪刀。它其实都是源自于一模一样的杠杆原理，但是杠杆原理它其实有分第一类、第二类跟第三类，这个等一下我来解释。因为以前哦，在那个时候还没有航空嘛，所有的人类探险都是来自于航海。那船就是从一个小渔船，然后越做越大，做到游艇，然后做到航空母舰，然后之后出现为了国王要巡视，上面要带妃子啊，要后宫三千，那你的船就越做越大。那所以那个时候船已经大到人的量体无法去推动它的时候，阿基米德他就给了国王一根绳子，就跟他说：“你拉拉看。”因为在那个船要下来之前，阿基米德就用一些巧妙的机械原理，在当时没有电、没有太阳能、没有那个 TMD 的风力发电的时候，完全一切都是物理，所以他就用一个机巧零件的装置之后，然后给国王一根绳子，然后国王就很轻松拉着那个绳子拉了一下，那个船就哇就下海了。下海喽！这个时候你要放的是500的一首歌。好的，那我们来正式讲到杠杆了。杠杆呢，你可以首先把它想成一个天平，一个平平的东西，然后中间有一个三角形，像是一个跷跷板一样。而中间这个呢，顾名思义就是支撑这根的东西叫支点。这个时候呢，如果这个跷跷板有一个梅亚坐下来了，那我就要坐到他对面，跟他一起玩跷跷板。他坐下来的那个点叫什么点呢？他触碰的那个点，施力点。我还以为没想歪，那你说什么点？我不知道了。哦，小朋友晚上一起看的嘞。梅亚坐下来的时候，跷跷板就往下降了，对不对？所以梅亚坐的那个点叫做施力点，往上去的那个点呢，叫做什么点呢？是受力点哦。错，抗力点。因为它对抗的力，它对抗了什么力？向下的力。向下的什么力？地心引力。很好，地心引力。其实坦白讲，不能算地心引力了。但是如果当时如果一切都是没有任何力的话，它往下往上的确是地心引力没错。但是它真正在物理定义里面，就是有施力，那就会有抗力。其实应该要这么讲比较正确。而杠杆的运用呢，它其实总共有分成三种。第一类，支点位于施力点与重物之间，它称为第一类的杠杆原理。就像是钳子、剪刀，像这个马路头很好剪的指甲剪，看到了吧？看到了，看的是支点。在夹取的时候，中间有一个地方不动，它就是支点。是不是有一个施力臂长、抗力臂短的东西？你钳子怎么拿？这样子吧。所以我在施力的时候，我的施力臂这边是不是比较长？那我的抗力臂呢？是它，它 是比较短。那这个东西你用起来就会怎么样？省力。好，很好。所以如果今天它是支点，当我今天反过来的时候，我如果这样子，我要把它上面把它捏起来，有没有？你看到？因为你要非常的用力，而且甚至还合不紧，它就变得比较费力。所以你看这个物理学的原理是不是非常的简单？简单。简单嘛，所以这个东西就是个定义哦。我们人类在很多研发工业东西或研发工业产品的时候，当你跟着定论去走的时候，其实基本上就十之八九是不会错的。而除了这些之外呢，其实第一类的还有很多种，像我们做物流啊，每天7-11全家
会送货的那种辛苦的年轻人或者是阿伯，就是工作的，他用的推车从手抓着往上推上去的那一下，其实那个也是杠杆的原理。太细微了，你就是因为有那个杠杆推上去的时候，他推的那一段是不是比较长，他下面的那一段是不是比较短，所以他咚一下这样就起来了，省力。所以当你要把100罐的牛奶搬上去的时候其实很累，但是你加上了轮子再跟加上你的杠杆的原理就会变得很省力。这个呢也是一个很常看到的杠杆原理。你还很常在什么时候用到呢？我们在拆除的时候，你们拿过把撸啊去把钉子拔起来，或者是你要把你的天花板把它弄下来的时候，我们都会拿着一根然后插到里面，然后把砰这样往下拉，那个其实也都是第一类型的杠杆原理。这样是不是很简单？所有的工业男子你们已经开始会懂得物理了。第二类呢就是抗力点，它位于支点跟施力点之间，听起来很复杂对不对？我要跟大家讲一个很简单的方式。你在路上有看到一台车，这台车刚出了车祸，下面压着一个伤患，完完全全被这台车牢牢压住了。如果你把那个人一拖出来，它就是直接分成两段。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呢？先打119。各位小朋友，如果以后看到任何事情，先打119哈，其他再来想阿基米德。打完119之后，接下来呢？把车抬起来。第二点就是赶快把车抬高，但是这个时候你发现现场只有两个手无缚鸡之人，在这段路当中，吊车也开不进来。他在被多压10分钟之后，他就要被压死了。但是你看到旁边有一根50×50的方管6米长，两根50×50的3mm方管6米长，杠杆原理啊！杠杆原理，首先把这个杆子拿起来，要把那个人打昏，让他不要痛苦这么久。这个时候我们就要讲到我们第二类的原理，也就是说你的抗力在中间，你的施力在后面，你的支点在前面，车子在这里，你把那根铁杆插进去往上抬起来的时候，谁是抗力，谁是支点，谁是施力？地板是支点。很好，然后呢？往上抬是施力。你是施力嘛，中间它抵抗了你往上抬的力嘛，所以就是抗力。以后你在灾害现场的时候遇到这个问题的时候，就会说，各位听我说，我们使用杠杆第二类原理。你应该被揍。那是不是我们就要站越远的地方，把棍子抬起来就越省力？哦，你算是讲到一个重点了。我们刚刚有前面有提到嘛，当你的施力的这个距离越长，你就越省力，但是你的路径越长，你还记不记得我们在第一集讲了什么？能量守恒嘛，它的一切是不会改变的，就是没有这种又短又快又省力，没有这回事。这世界上的所有东西你必须要付出代价了，要么就是付出更长的那一根，要么就是用最长的那一根在施力点去做出更长的力矩，所以就是费时，所以你会花费的时间比较多，成本也比较高一点，但是你可以抬起人类一般抬不起的重物，像车子大概就是都1.5吨到2吨左右，可能特斯拉重一点。总之第二类的方式呢，就是用比较长的施力臂去换你原本抬不起来的力量。所以通常我们在讲到第二类杠杆原理的时候，它就是用一种比较省力的方式去运作。类似的力量有什么呢？像开瓶器啊、裁纸刀啊，或是以前我在大陆工作的时候很喜欢吃那个胡桃，就胡桃钳。以前那种北京、上海，你就看到有人在那边盘核桃，听到那个口袋里面这样哗哗哗，然后它里面还有分成什么阿玛的啊、狮子头啊，很多种。然后接下来我们讲的就是第三种，第三种杠杆原理呢，其实就跟这个东西非常有关联，脊椎。关联在第三种杠杆原理，支点在这里，施力点在这里，抗力在这里。有没有钓过虾？有，钓虾有啊，钓虾啊，钓鱼竿啊，或者是像工地用的常常那个吊车的那个吊臂啊，其实它就是属于第三类型。我们刚刚前面有讲说施力臂长很省力嘛，对不对？但是人类是贪心的嘛，所以换算回来，如果今天我要举起了这个东西，它其实很轻，我的力量其实大过于它的时候，我们就会用到第三类。所以像吊车就是它本身的 power， 不管是引擎啊、马达啊，它的力量，它可以浪费这个力，或者是像钓虾，虾很重嘛，有什么样的定义重点？就它虽然比较费力，但是省时，但是它这个费力也不是真的费力，因为虾子本身也不重。举凡出了这些东西之外，像镊子夹你那个鼻头粉刺啊，或者是像筷子，或者是当在使用扫帚的时候，它其实就是属于第三类的杠杆原理。欢迎收看本集的工商时间。你的孩子想要有创意的学美语吗？爱美语国际的儿童美语翻转教室为孩子设计了富有丰富的课程，让孩子从体验中探索有兴趣的议题，加上科学实践及动手 DIY， 让学习英文成为一件有兴趣的事情。点燃小朋友们的学习潜力吧！爱美语将我们常讲的 SDGs 联合国永续经营目标的理念融入了美语的课程，并结合科学实验，让孩子在学习过程中培养思考跟逻辑的能力，在学习美语的同时，也同时开启小朋友对于2023年未来世界的想象力哦。今年暑假，爱美语带领孩子们去4个国家，分别解决垃圾问题、海平面上升的问题，以及如何建造太阳能热水器的模型，让他们在尝试与创造的过程当中，不断的思考、尝试，发挥出自己的创意，从体验跟竞赛出发，勇敢展现美语的实力。点击资讯栏，你可以看到更多爱美语官方网站，收看所有的资讯，一同点燃孩子的学习潜能吧！
到前面这三类听起来的时候，你是不是都已经完全了解杠杆原理了呢？是，了解。但这个世界其实是没有这么简单的，因为其实杠杆原理呢，它本身其实有很多种形态的。其实有很多的东西跟结构呢，它其实是使用复合式的，像是挖掘机，在小小的花园里挖呀挖呀挖。它就是复合式的杠杆原理。挖掘机，当你在挖一个地的时候，像我们在盖房子的时候要做地基嘛，对不对？首先一开始要干嘛？开挖前呢、啊，重点是什么？长官要来剪彩。长官如果没剪彩，你敢挖吗？你敢挖？不敢。不敢嘛。当你往下挖下去的时候，你伸出来这个吊臂，它是第几类？第三类。往下伸的时候，它是第三类，它比较费力嘛，它反而在移动那个比较长的那个距离嘛，对不对？我们挖掘机呢，前面还有一个叫做挖臂，挖臂呢，它是哪一类？第二类。不是，它是第一类的。我们第一类讲的原理是什么？支点在中间。主要是因为它可以向上跟向下，这个动作它其实是第一类的。然后接下来第三个就是中间你要把土往下扣起来的时候的扣起来的那个东西叫那个挖斗，这个挖斗是哪一类的？这个。这个动作，第二类，第二类，第二类是什么？施力臂大于抗力臂，还是第一类？还是第一类。它的中心点在这里嘛，它是一个用这个中心点，然后这样子动作的、啊。安尼啊，它支点在中心呢、啊，安尼咚咚咚，安尼你要安尼扣起，安尼啊，安尼个扛起，安尼啊。当我们挖掘机哈、哦、要这样子往下扣下去的时候，一开始我们是不是用第三类，用比较费力的方式伸长它的臂长往下扣下去，对不对？没问题吧？第三类。那接下来就是从这边要把它往下捅了，往下捅的这个时候，它其实利用的是支点在于中心，这个挖土机本身的重量，该安尼咚起咚起咚起面顶，中心的支点在中间，挖起来了之后它是啊放松了，对不对？这个挖勺支点在中心，所以它把土翻出来的时候是这样子。这样翻出来的，所以它还是第一类。所谓的复合式杠杆原理，其实有的时候你原本的支点，它有可能会变成抗力点。总而言之，这就是我们工业睡前故事的 EP 2啦，就是我们讲的是杠杆。不然你认为你的生活当中还有什么是第一类、第二类、第三类，或者是复合型的杠杆原理呢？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那如果你喜欢我们这一类新的题材的话，你可以按喜欢，或者是在下面多一点留言，让我们知道。那各位小朋友，如果你已经听到这边，你还没有想睡觉的意思，那就代表你人生一定是对自然科学或者是对工业非常有兴趣，是吧？是，不然你为什么还不睡觉？因为在等你唱歌。三二一，海哭的孩子睡着了。你以前有听过那个吗？给我一把吉他，我将撑起全世界。发明的。这是五月天说的。阿信还是石头。五月天在3月29日成军15周年纪念日上，阿信把脸书的名言改成"给我一个支点，一把吉他，我就举起他妈的地球"。你看，阿信说的。Hello， 大家好，我是何龙，大家好，这是皮亚哥，欢迎收看《超人少年》，我是吴志，我是志奇，我是徐波。哈密 Video Cat 网红馆发烧强片14天抢先看，恰恰！独家喜剧档片会员无限看。Look at me， look at me， 有个烂人啊！他们。